这样。就可以成功就可以了，是吗？哦，这个。在这里。你现在是拆主板对吧？啊？你现在是在拆主板对吧？我现在是先把电源拿走。哦，这样子。上面是电源的，下面是主板。主板的话，肯定要电源先拿走的。就完了是吗？然后这里面还有这4个小螺丝是要拆的。这个风扇，哦，风扇，就可以了啊。就是往后移一点，导致这一个可以伸出来。好，主板，就可以了啊。这个口要先对齐，这个口把它压上去，重要的地方都帮他用手指头这样点一下，停留1-2秒就可以。然后风扇线跟这个散热片这个缝隙给它推进去一点。然后就是主板的这4个螺丝，拧回去。
去之后，后面就是装这个电源，接好这一个，上面扣。那边也是一扣出来。对，这边这个有个凹槽，凹槽贴进去，让这一个凹槽跟这一个线是对齐的。然后电源盖上去，4个孔对准这个孔位。然后螺丝继续。然后再装外壳。就是装外壳。这个一定要嵌进去，深一点。然后这个是那个无线充的那个线，在这里面。再放在里面。盖紧之后，就开始拧螺丝了。前盖的话，得先摁住，摁住。对，可以了。最后就是脚垫都贴上去就可以了。可以了。